终于进来房间了，这样现在我先去冲凉消毒了。好了，开始轮拖了。首先一进来呢，就是一个厕所，厕所里面呢有一个镜子，然后有灯，然后这里有，这个是沐浴露，然后还有洗发水，然后这个，然后迪叔洗碗的垃圾桶，下面还有，然后迪叔马桶。然后水花，他叠的毛巾，自己带的毛巾，然后就出去。这边是衣橱，衣橱里面有几个衣吊，还有一个可以烫衣服的。然后这边是刚才穿的衣服，然后给他洗衣服，好像要额外 charge 一个20块啊，所以我就先放在这边，先他该穿的衣服。然后上面的橱没有东西，然后下面的橱嘞就有纸袋，然后拖鞋，还有吹风机、冷气。OK，我关了，因为我怕冷。然后一张床。一个台灯，然后一个电话，然后这个是他的电哦，然后两个，所以是两个床，OK。然后到这里有热水壶，然后矿泉水的下面这里就有咖啡。两个，然后有一个杯，还有一个我拿出来用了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个冰橱，冰橱本来是没有东西的，这些都是我爸爸买的，第一天的时候买的。然后这里是保险箱，就这样。电视机很大个，然后电视机等一下才给你们看，这个是我带来的那些资料。哦，然后这个是，还钱的那个 receipt，1450块10天，OK。然后这个他就是讲哦，洗衣服，然后讲洗衣服的东西，你看，洗衣服要20块，然后这个哦，他是讲啊，在第3天跟第7天哦，要自己做那个擦鼻子。不是第10天，是第3天跟第7天自己做，OK。然后这个是餐具咯，然后这里有很多我要给我插电，可是我就只有一个，也只有一个电话，我也没有电脑那些，所以电话没有电了，就真的很无聊了。然后这里一盏灯，两盏灯，然后我的书包咯，外面的风景啊。那外面的风景就是建筑物咯，看不到人的，OK，看不到人的。然后我开电视机给你们看啊，一进来就是这个画面，然后这个画面过后哦，OK，我们去第二个台啊，去第二个台，这里哦还可以给你选，你要看8频道。还是8度空间，还是电影，还是什么中国的频道，就按这个号码。比如讲哦，8频道是8吗？OK，我按8。OK，等。8频道，然后哦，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哦，可以用电视机听那个收音机耶。给你看电视机听收音机啊，就是这里，OK，933啊，我们按47啊，47，那在电视机听 radio，yes 933就是这样哦，各位观众。我刚才发现了一个电视机的新功能，就是把我的电话整个变进去电视机。来，让我来带你们看一下这个新功能。
首先我们按这个，然后旁边这个，然后呢去 setting 找这个，然后要选这个 OK 啊，等下我去弄啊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看到了吗各位，你们在电视机里面了。那你看现在就是哦，我这架电话在做什么，电视机就在做什么，然后现在我在录咧，电视机也在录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我就可以坐在这里拍影片这样子哦，就可以这样子讲解给你们听刚才怎么啦吧吧吧这样子哦。 OK， 那个等一下先，现在先拍这个 room tour 先，然后我们就看一下外面有没有食物。嗯，没有东西。好啦，就先这样啦 ，room tour， 拜拜。所以最后一部 room tour 影片也上完了，那么下一集呢，就是第一天到第五天发生的事，还有三餐那些，然后再下一集就是第六天到第十天啦。好，那么我们下一集见。